这是一双价值连城的手，佩戴过各种世界名表，也开过价值不菲的豪华超跑，最重要的就是拯救过无数的生命。但也正是这双手改变了史蒂芬的一生。史蒂芬是一个外科医生，他有着高超的医术，不管是多难的手术，在他看来都是手到擒来，也因此家里摆满了奖杯，也为自己积累了不少的财富。Not gonna let you operate on a dead man. What do you see? A bullet? And that's leached directly into the cerebral spinal fluid. Rapid onset central nervous system. She's not dead, but he is. I'll assist you. No, Dr. Palmer will assist me. 这天，史蒂芬应邀参加一场晚宴，于是他驾驶着他的超跑上路。路上的史蒂芬像往常一样，一边开车一边查看患者信息，但是这次却很不幸。史蒂芬用实际行动告诉我们，行车不规范，亲人两行泪。等到再次苏醒，史蒂芬已经躺到了医院，而他引以为傲的手此时也插满了钢钉。 What did they do? Golden hours for nerve damage went by while you were in the car. 11 stainless steel pins in the bones, multiple torn ligaments, severe nerve damage in both. You were on the table for 11 hours. Look at these fixators. No one could have done better. I could have done better. 这样的遭遇让史蒂芬彻底告别手术台，经历了一场又一场的手术，却依旧没能治好双手。You've ruined me. Pass a stent down the brachial artery into the radial artery. Experimental and expensive, but possible. Up. Show me your strength. This is useless. 在一次的康复训练中，护工告诉史蒂芬，曾经有一个因事故导致下半身瘫痪的男人，现在竟然在球场上蛇皮走位。听罢，史蒂芬便决定会这个男人。很快就找到护工口中的男人，史蒂芬向对方表明了自己的遭遇。男人也很同情史蒂芬，于是告诉史蒂芬自己是在一个叫做卡马泰基的地方治好的。史蒂芬立即只身前往尼泊尔寻找男人口中的卡马泰基。这天，史蒂芬在一个巷子内被一群小混混打倒在地，一个神秘人出手救下了他。 Your watch. That's all I have left. Your watch. You're looking for Kamata. 神秘人表示自己叫默杜，在默杜的指引下，史蒂芬成功找到了卡马泰基，并见到了至尊法师古一。谈话中，史蒂芬以为古一法师有高超的医术，可以医治他的双手，但是古一却告诉他 Well, I didn't correct it. He couldn't walk. I convinced him that he could. What if I told you that your own body could be convinced to put itself back together in all sorts of ways? I know how to reorient the spirit to better heal the body. I spent my last dollar getting here. One way ticket, and you're talking to me about healing through belief. 听到古一的话，史蒂芬却感觉古一是个传销组织的头头，从而故意欺骗自己，这让史蒂芬的情绪瞬间崩溃。崩溃的史蒂芬对着古一动手动脚，古一也不惯着他，一招如来神掌打得史蒂芬灵魂出窍。但是史蒂芬却认为肯定是古一给自己下药了。随后，古一将史蒂芬拉进了异空间，就这样，史蒂芬在多个空间内来回穿梭。他最终也终于相信了古一的话。You think you know how the world works? What is real? Thoughts shape reality. Teach me. 跪求古一教自己法术，古一却将他扔了出去。原来之前古一有一个得意弟子卡西，但是卡西却为了力量杀死了图书管理员，并撕下了禁书中的2页，最终投靠了黑暗恶魔多玛姆。而多玛姆则是本片的大 boss。多玛姆原是巫师，意外发现黑暗空间并进入这里。为了成为黑暗空间的主宰，多玛姆舍弃原本的肉身，得到了无比强大的黑暗力量。
他的肉身也被可怕的魔法火焰所取代，随后开始了对其他维度的征服，成为了宇宙一方的黑暗霸主。在古一的追捕下，卡西最终还是逃跑。古一知道史蒂芬天赋异禀，但还是会担心再养出一个逆子。好在史蒂芬的诚心最终感动了古一，史蒂芬也开始了自己的魔法之路。经过古一的调教，史蒂芬的天赋很快就展现了出来。他看遍了图书馆里的全部书籍，成为了古一最出色的弟子。Come with me. A person can last for 13 minutes before suffering permanent loss of function. Surrender, Stephen. We shall see. 一天夜里，在好奇心的驱使下，史蒂芬丢进图书馆，打开了被封印的禁忌之书，并将阿哥摩托之眼通过书中的内容，史蒂芬成功开启了阿哥摩托之眼，并且成功实现时间倒流。他通过这个方法成功复原了禁书中被卡西撕下的2页，他也发现了惊天大秘密。The dark dimension, eternal life. 他本想继续阅读，被老王和默杜发现，及时阻止了他。默杜斥责史蒂芬这样的行为会导致时空错乱。随后，老王也告诉了史蒂芬一个秘密：原来，在几千年前，初代至尊法师为了抵挡多玛姆的入侵，分别在地球上的纽约、香港、伦敦建立了3座圣殿，以此来抵抗多玛姆。史蒂芬听完老王的话，表示自己来这里的目的就是治疗双手，可不想卷入到拯救世界这件事中。就在这个时候，钟声响起，卡西带人回来，入侵了伦敦圣殿。此时的卡西已经被多玛姆赋予了强大的力量，一颗能量球直接将史蒂芬炸到了纽约圣殿。此时的纽约圣殿空无一人，只有一个奇怪的斗篷。这个时候，卡西带人来到圣殿，并一刀解决了圣殿的法师。You know what that means? That you'll die protecting it. 然后朝史蒂芬攻来。史蒂芬见状，召唤出电焊条防御，抓紧时机就准备逃跑。可是不管怎么跑，都在原地踏步。史蒂芬见状，召唤出法盾防御，但是很快就被3人打倒。史蒂芬继续想要逃跑，此时的卡西利用魔法不停变换空间。史蒂芬凭借自己的主角光环，一脚将其中一名手下踢进了任意门里，然后一招过肩摔，成功将另一名手下扔到了雨林中。此时只剩下卡西与史蒂芬2人，2名手下还好说，但是面对卡西，史蒂芬表现的就像等级不够，却还想打高级剧本。史蒂芬完全被卡西单方面压制，随后一脚踹飞史蒂芬。就在这个时候，斗篷飞出，成功接住了史蒂芬。就此，奇异博士诞生。拥有了神器的博士，气场立马不同，但是实力却丝毫没有改变。实力不够，装备来凑。在斗篷的指引下，博士成功利用束缚器控制住了卡西。身体虽然被控制，但卡西的嘴依旧对着博士不停输出，并告诉博士，古一为了永生也曾摄取过黑暗力量。但是博士显然并不相信。这个时候，一把利刃飞出，直接刺中了博士。卡西的手下及时赶到，并一脚将博士踢下楼。就在小兵准备上来补刀的时候，斗篷再次出手，博士也使用玄戒来到了医院，并找到前女友克里斯汀为自己手术。刚躺到手术台上，博士便昏了过去。就在克里斯汀手足无措的时候，博士灵魂出窍，这让一旁的克里斯汀吓了一跳。在博士的指导下，手术顺利进行。另一边，被斗篷缠住的手下也通过灵魂出窍来到了医院。随后便与博士2人缠斗在一起，眼看博士的心跳越来越虚弱，克里斯汀拿起电击枪就是一枪，另一边的博士瞬间充满力量，手下也被巨大的能量直接杀死。
手术台上的博士也醒了过来，与克里斯汀告别后，重新回到了圣殿。此时圣殿内，卡西已经逃跑，古一和默杜也赶到了这里。博士此时想起了卡西的话，并质问古一，但是古一并没有作答，而是直接离去。这样的答案显然博士已经预料到了，但是作为忠实迷弟的默杜并不相信古一会这样做，还与博士争吵了起来。这时两人察觉到了不对，随后来到大厅，竟然发现卡西带人返回了这里，并准备炸掉圣殿。关键时刻，博士成功召唤镜像空间，阻止了爆炸。卡西见状，也与博士开始了斗法。本片也来到了最精彩的时候，经费哗哗燃烧，两人从圣殿一直打到街道，镜像空间与现实空间不停地转换，整个城市也开始扭曲。但是在绝对的实力面前，博士只能带着默杜跑路。就这样，两人前面跑，卡西后面追。可是最后还是被卡西追上。卡西一把将博士按到地上，准备送他领盒饭的时候，漫威最强法师古一赶到，随手一挥救下了博士与默杜。此时默杜发现了古一头上的标志，这才相信自己最崇拜的人竟真的摄取了黑暗力量。古一也不多解释，直接冲向卡西。打斗中，卡西等人显然不是古一的对手。卡西抓准时机，直接一招隔山打牛，通过小兵的身体将利刃刺入古一体内，接着一脚将古一踹飞。默杜与博士见状便冲了过去，可惜还是晚了一步。古一被博士送到了医院，抢救中古一突然灵魂出窍，博士追了出去。古一表示自己的生命已经来到了尽头，并告诉博士，杀死自己的不是卡西，而是漫威的财务部。如果自己再活下去，漫威就要破产了。随后又将保护地球的重任交给了博士，然后离去。就此，史蒂芬成为了新的至尊法师。为了保护地球，博士带着默杜前往香港保护最后的圣殿。没想到刚来到香港，就看到圣殿已经被摧毁，天空中的黑暗能量也开始蔓延，多玛姆即将降世。紧急关头，博士再次发动阿格摩托之眼，时间法阵再次出现，准备时空倒流修复圣殿。察觉到这一切的卡西手持利刃朝博士冲出，最后时刻法阵运转，周围的一切倒流。原本守护圣殿牺牲的老王也被成功复活。在圣殿即将复原的时候，卡西汇集能量，一掌拍向地面，时间法阵也被击碎，周围的一切全部静止。卡西朝着博士缓缓走来。卡西的话成功点醒了博士，随后博士直接孤身闯进来黑暗空间，多玛姆也现出了真身。博士给自己施展了无限循环的魔法，直接给多玛姆谈起了条件。多玛姆看着眼前的博士，直接一道能量光束喷出，博士瞬间消失。下一秒，博士再次出现，重复着之前的话。Dormammu, I've come to bargain. Dormammu, I've come to bargain.Dormammu, I've come to bargain. Dormammu. 多玛姆再次杀死了博士，就这样，博士被多玛姆各种方式虐杀，博士也是各种复活，两人就这样陷入了死循环。多玛姆最后彻底被博士烦死，最终决定接受博士的条件，带着他的信仰永远地离开了地球。博士也利用时间法术恢复了圣殿，阿格摩托之眼也被博士封存。
风平浪静的生活并没有持续多久。这天，班纳从天而降，降落到了圣殿中。原来是灭霸此时在宇宙中收集无限宝石，班纳被海姆达尔送到地球报信。另一边，灭霸的小分队也成功抵达地球。博士因缺乏战斗经验而不敌乌木猴而被擒，在被押往泰坦星的途中被钢铁侠和蜘蛛侠救下，并杀死了乌木猴。随后3人前往泰坦星埋伏灭霸。无奈众人根本不是手握数颗无限宝石灭霸的对手，利用阿哥摩托之眼，博士看到了1400万种与灭霸对战的未来，却只有一次胜利。最后为了救托尼，博士交出了自己的时间宝石，灭霸也来到地球拿到心灵宝石。灭霸打响响指后，博士就此消失。5年后，浩克在众人的帮助下重新凑齐宝石，并打响响指，博士也成功复活，利用传送门返回地球。当托尼抢过无限宝石后，博士伸出一根手指暗示托尼，这个暗示很可能就是告诉托尼，这就是唯一战胜灭霸的方式。最后，托尼打响响指，灭霸被成功消灭，博士也重新回到了平静的生活。直到这天，博士做了一个奇怪的梦，在梦中，一个叫阿美的小女孩，还有和自己长得一毛一样的男人一起寻找光明之书，却被一只触手怪阻止。男人一边发动魔法抵御触手怪，另一边却准备抢夺阿美的能力。阿美不敢相信地看着这个男人，就在女孩即将被吸走能量死亡的时候，男人被争夺的触手穿堂而过。阿美抓紧时机准备抢夺光明之书，却被触手怪抓住。在极度惊吓中，阿美的能力发动，身后出现了一个巨大的传送门，传送门巨大的吸力带走了阿美与男人，梦境戛然而止。博士也从床上醒来，看了看时间，然后穿上西装，系好领带，西装革履地参加前女友克里斯汀的婚礼。看着前任结婚，这比杀了博士都难受。一杯一杯的喝酒。Congratulations. Thank you. It was never going to work out between us. Because, Stephen, you have to be the one holding the knife. Truly, I'm just glad that you're happy. I am. Are you? I'm happy. You deserve it. 就在这个时候，街道上却传来人群恐慌的声音。博士放好酒杯，一个滑地转身，紧接着朝着人群飞去，竟然发现自己梦境中的女孩阿美出现了。此时的阿美正在被一只章鱼怪追捕。博士见状，果断出手，发动斗篷救下阿美。老王也及时赶到，两人联手却依旧不是章鱼怪的对手。这个时候，漫威最强辅助斗篷出手，直接挡住了章鱼怪的眼睛。博士也将路边的电线杆连根拔起，然后狠狠地刺向章鱼怪的眼球，用力一拔，眼球直接被带了出来，章鱼怪也领了盒饭。这边的博士也救下了阿美，并将她带到了餐馆内，向阿美询问昨晚的梦境。阿美表示自己来自别的宇宙，梦境中的男人也是来自别的宇宙。至于触手怪为什么要追捕阿美，全是因为阿美有穿梭多个宇宙的能力。但是阿美却不能自由控制这个能力，只有极度恐惧的时候，这个能力才会出现。而博士为什么做梦会梦到阿美？那是因为梦境就是连接多元宇宙的通道。此时的博士听后却觉得是天方夜谭，阿美也不多逼逼，直接带着博士和老王来到了同处天台上。看着眼前的尸体，博士彻底相信了阿美的话。为了保住阿美，老王邀请阿美前往卡马泰基，而博士则前往寻找旺达。因为章鱼怪以及触手怪身上都刻满了巫师符文，博士很快在一处果园内找到了旺达。博士表明了来意，旺达却说自从幻视死后，自己已经很久没有使用魔法了，但博士可以把阿美带到这里来。博士听到旺达的话，却立刻严阵以待，因为博士根本没有对旺达提过阿美的名字。此时的旺达也察觉出自己话语中的破绽，随后也不再隐藏，双手一挥，周围的果树立马枯萎，
黑暗之书浮现在旺达身边，旺达也不再隐瞒，表示之前追击阿美的怪物都是自己召唤出来的，并让博士在日落前主动送出阿美，然后自己会利用阿美的能力前往一个能跟孩子在一起的宇宙。如果博士不答应，那么自己将前往卡马泰基。博士却表示，你一个人类怎么可能与机器人生下孩子？你所谓的孩子只是你用魔法创造的。但此时的旺达已经彻底魔怔，完全听不进去博士的话。博士也抓紧时间返回卡马泰基，并将情况讲给众人。老王听后当即通知世界的各地的法师返回卡马泰基抵抗旺达。随着众人返回，旺达也随之而来，略施小计就摧毁了防护罩。Defensive positions! Now! Reinforce the shield! Sorcerers! Fortify your mind! Shield is down! 没了防护罩的卡马泰基很快就变成了一片废墟，旺达也缓步走向大殿，却被博士拉入了镜中世界。作为漫威最强法师，旺达很快就找到了破绽反向施法，在接连消灭几名法师后，从镜子中爬出。博士和王联手抵抗，却都不是对手。此时的旺达开始吸收阿美身上的能力，在濒临死亡的关键时刻，多元宇宙的传送门再次出现。博士见状，想要救下阿美，却被旺达攻击。随后两人双双掉进了传送门中，在多个宇宙中来回穿梭。最终掉在平行宇宙838中，看着眼前陌生的环境，无奈两人只能前往这个宇宙的圣殿寻求帮助。当找到圣殿时，竟发现这个宇宙的博士正在与灭霸的战斗中死亡，而成为至尊法师的竟然是自己的师哥默杜。古一死亡后，默杜性情大变，并立志追杀博士。就在博士与阿美准备战斗的时候，没想到这个宇宙的默杜看到博士后却异常热情。在默杜的邀请下，博士二人进入了圣殿，并向默杜讲述了旺达以及黑暗之书的事。默杜听后表示，在黑暗之书中有一种名叫梦行的咒语，通俗易懂点来说就是夺舍，可以直接抹杀一个人的灵魂，然后占据身体。博士听后请求默杜帮自己寻求光明之书，话还没说完便晕了过去。另一边的主宇宙，旺达束缚住老王，然后施展黑暗之书中的梦行。就在即将成功夺舍另一个时空旺达的身体时，莎拉突然冲出，并一刀摧毁了黑暗之书。随着黑暗之书被毁，一股巨大的能量直接将莎拉烧成渣渣灰。旺达也被拉回到现实世界中，黑暗之书被毁，旺达为了再次进入平行宇宙，旺达利用其他法师的生命威胁老王，老王被逼无奈，只能带领旺达寻找黑暗之书的原稿。两人通过传送门成功来到了万达格山的陵墓内，黑暗之书的内容全部刻印在石壁之上。随着两人进入陵墓，不料却惊动了这里的恶魔，老王和旺达立即进入战斗状态。不料这些恶魔面对旺达却臣服了下来，这里也不是所谓的陵墓，而是王座。得知真相的旺达一把将老王打下悬崖，在恶魔的守护下，旺达再次施法，成功夺舍了另一个宇宙的自己，并前去寻找阿美。另一边的博士与阿美在一个玻璃牢笼中内醒来，手上也被戴上了遏制魔法的手铐。博士一转身看到了这个宇宙的克里斯汀，随后就在一群奥创机器的包围下前往光照会接受审判。
很快就来到了光照会的内部。这个有着世界最强战力的搞事联盟，核心成员分别是黑蝠王、卡特版美队、神奇先生、惊奇队长以及 X 教授。X 教授也告诉博士为什么关押他。原来这个宇宙中的博士并非被灭霸杀死，而是因为在灭霸入侵时使用了黑暗之书的力量，引发对撞事件，从而导致另一个宇宙毁灭。光照会迫不得已将其杀死，而博士和阿美的到来也很有可能引发对撞事件。此时的旺达也已经抵达光照会，奥创小分队被旺达分分钟团灭，光照会众人出动，想要抵挡旺达。神器先生自信地表示，只要黑蝠王张嘴，分分钟秒杀你。旺达却表示，没了嘴巴的黑蝠王立刻就被自己的能量杀死。神奇先生刚想出手，就被旺达升到空中，随后变成了一根根面条。卡特队长也被自己的盾牌拦腰斩断。惊奇队长见状，发动全部能量攻击，两人在空中爱的魔力转圈圈，最后还是不敌旺达。被击飞后，直接被石像压在了下面。随着旺达逐渐逼近阿美， X 教授及时出现，直接进入到旺达的意识中去，却被旺达直接从意识中秒杀。至此，光照会的成员全军覆没。另一边的博士与默杜也展开了战斗。打斗中，成功将手铐戴到了默杜手上。阿美也趁旺达与 X 教授斗法时，带着克里斯汀逃跑。途中与博士会合，随后三人便前往地下室，寻找被这个时空博士藏起来的光明之书。随着地下室大门的打开，众人来到了位于两个宇宙之中相连的空间。博士这边刚拿到光明之书，旺达就追了过来，阿美直接被旺达吸了过去。博士发动攻击想要阻止，却被旺达打了回去。博士被击飞，光明之书也被魔法点燃烧毁。旺达控制阿美打开了时空传送门，然后将博士与克里斯汀扔了进去。两人在传送门带到了另一个世界，这个世界中的一切开始瓦解。两人很快就找到了圣殿，在圣殿里，博士见到了另一个自己以及他腰间悬挂的黑暗之书。原来这个宇宙的博士已经被黑暗之书影响，并借此摧毁了多个宇宙，从而导致自己的宇宙也开始瓦解。博士本想借助黑暗之书将自己传送到原来的宇宙，可黑暗博士却让博士交出克里斯汀。博士肯定不会答应，随后两人便开始了斗法。打斗中，黑暗之书被博士击落。就在黑暗博士分心的时候，博士偷偷用魔法弹出音符，音符缓缓地朝能量球移去。随后，巨大的爆炸直接震飞了黑暗博士，然后掉落在楼下的栅栏上，领了盒饭。通过黑暗之书，博士发现旺达已经带着阿美回到了主宇宙，并开始吸取女孩的能力。博士此时只能施展梦行，将自己附身在主宇宙的尸体上。之前的天台上，丧尸博士破土而出，直接召唤传送门，来到了万达格山。另一边的老王也缓缓地爬上了悬崖，丧尸博士成功吸收了前来攻击自己的地狱恶灵，随后来到了旺达面前，在与老王的配合下，成功控制住了旺达。但却没有能力送走旺达。博士让阿美配合送走旺达，阿美表示不是自己不想送走，而是他喵的能力不受我控制呀。话没说完，旺达就突破控制走了出来，挥动魔法直接击飞了博士，然后缓步向前，准备送博士领盒饭。这个时候，阿美也终于出手，一拳击退了旺达。巨大的能量让阿美眼前一亮，随后对着旺达就是左右勾拳，成功激怒了旺达，一把掐住阿美的脖子。但是没想到，阿美直接召唤时空传送门，将旺达女巫的形象暴露在孩子面前。旺达看着孩子们惊恐的表情，想要上前安慰，却被孩子扔东西阻止。这个时候，旺达才意识到自己真的做错了，心怀不舍地离开。为了弥补自己的过错，旺达摧毁了神殿，并将所有宇宙的黑暗之书全部烧毁，自己也被埋葬在了神殿之中。阿美也在博士与老王的带领下，来到了卡马泰基，成为了一名学徒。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觉得《奇异博士2》是一部烂片吗？在评论区告诉我。
大家如果对光照会感兴趣，可以看我以前的作品，也可以关注我，我会为大家更新更多漫威精彩内容。